主料：低粉160克，黄油120克，辅料：奶粉30克，鸡蛋2个，糖粉40克，盐3克，细砂糖30克，牛奶15毫升。制作时间10到20分钟，称量好需要的材料备用。室温软化黄油，待黄油软化放在大碗里，用电动打蛋器打发，打发的表现是颜色变浅，体积稍变蓬松，再分次加入糖粉、盐等材料，继续打至糖全部溶解。在黄油碗中分次加入蛋液和牛奶，用打蛋器搅拌均匀，每一次都要完全融合，才能再次加入蛋液和牛奶。把奶粉加入黄油在奶糊中，再加入过筛的低粉，从下向上用橡皮铲搅拌均匀，使奶粉、低粉和黄油在奶糊完全融合在一起。加面粉后轻轻拌匀就可以了，搅拌过度会使面粉出筋，影响口感。将大号的裱花嘴做曲奇常用菊花嘴，我是使用的菊花嘴，装入裱花袋，然后将面糊装入裱花袋，在烤盘上铺一层油纸，直接将曲奇挤在油纸上即可。不同形状的饼干最好分开烤，每个饼干之间要留2厘米的间距，同一盘饼干的大小和厚薄要差不多，否则不好控制烤制的火候和时间。在挤好曲奇后，将装有曲奇的烤盘放入冰箱冷藏10分钟，再放入烤箱。这一步对于曲奇的成型很重要。烤箱预热180度，将烤盘放在烤箱中层烤至边缘着色即可，约15分钟左右。将曲奇放置在烤网上放凉，然后放入密封袋或者密封饭盒中保存。饼干一旦受潮就不脆了。烹饪技巧：面粉绝对不能画圈搅拌，否则容易生筋，制出的饼干会口感生硬。这里放糖粉是为了使组织细腻，最好不要用细砂糖代替，但也不能全用糖粉，不易成型。如果家里有奶粉，最好将其中15克面粉换为等量奶粉，会增加奶香味。加面粉后轻轻拌匀就可以了，搅拌过度会使面粉出筋，影响口感。不同形状的饼干最好分开烤，每个饼干之间要留2厘米的间距，同一盘饼干的大小和厚薄要差不多，否则不好控制烤制的火候和时间。在挤好曲奇后，将装有曲奇的烤盘放入冰箱冷藏10分钟，再放入烤箱。这一步对于曲奇的成型很重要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。